欢迎大家收看本视频，视频开头劳烦大家长按点点赞，你的点赞会让更多喜欢山东队的球迷看到这个视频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 CBA 季后赛第一轮，山东男篮0-2惨败出局，没能进入前八强，非常遗憾。在这个赛季全部的比赛当中，山东男篮的表现确实有些不尽人意，但是在比赛当中，队长陶汉林的表现却需要给非常大大的一个肯定。这个赛季陶汉林打出了职业生涯当中多项数据新高，可以说陶汉林在他13年职业生涯当中一直在刷新个人数据。他为山东男篮打了33轮比赛，首发32次，场均出战36分钟，场均贡献19分，场均12篮板，场均15次助攻，场均1.4次抢断，场均出手12.2次，命中率7.4次，场均6.6次罚球，罚中4.3次。这其中每一项数据都是生涯新高，当然场均2.2次失误，3.7次犯规，效率值25.6，同样也是生涯的新高。一个已经31岁的老将了，却一直非常尽心尽力，不断的突破自己，完善自己，非常值得我们称赞。那么山东本赛季确实可以说是问题比较多，从管理层再到球员，差点进不了季后赛，进入季后赛又是一路晕乎乎的打完了被淘汰，山东男篮0-2输掉比赛，这样的结果显然让球队的队员每一个人都非常的难过，要么赢球要么回家，谁也不想看到这个结果，但确实无能为力。陶汉林可以说是感受最深的，因为他对自己的认识清楚，知道自己的作用，同时作为队长他的责任心也是很强的。可惜的是，毕竟年龄到这里了，不断的创自己的新高，但是比不过年轻的沈子杰也是不争的事实。那么在比赛结束之后，陶汉林在深夜23点左右更新了自己个人的社交媒体动态，也是正式摊牌了自己的新想法。他洋洋晒200字左右的发言，也是道出了自己的心声。他在这个发文中说道，感觉结局有点遗憾，他知道自己永远都不是金字塔最顶尖的那个人，只是老天非常的照顾，但是他也非常的自豪，自己的经历换作别人来做不一定能做得比他更好，而且他虽然年龄一直在增长，但是他自己的数据一直在刷新，而不是走下坡路，所以他也非常感谢所有的伙伴支持，同时也希望自己接下来会更好，也算是正式摊牌了。自己虽然有点遗憾，但是不会放弃，会继续拼搏。当时从辽宁男篮租借的高诗妍也是合同到期，和陶汉林一起打了2年的球，高诗妍的进步也是非常的大，在这一刻高诗妍也是非常的百感交集。那么在陶汉林的发文动态下方，高诗妍也是2个字回应了，他说，好陶，不得不说山东男篮在本赛季的情况确实太糟糕了。而陶汉林作为球队的队长，他非常的尽心尽力，但是教练管理层的问题，他一个球员队长也并不能做出什么改变。但是从他的表现和言语当中，我们可以看得出来，他是非常的有责任有担当。而相比山东男篮的主教练徐昌索，每一次输球只会甩锅，同时在球场上临场指挥更是混乱，执教水平也是遭到了众人的质疑。而因为主教练的不会用人，让整个球队的球员不能正常的发挥，真的是非常的可惜。对于这一点，球迷们也是直呼陶汉林这个队长要比主教练徐昌索强太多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，拜拜。